提醒北部地区还有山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严防台风威胁，因为气象局有很高的机会会在今天下午到傍晚的时候针对了路上发布台风警报，而目前有可能涵盖的范围就是基隆北海岸大台北地区以及东北角一块，因为呢在这个暴风圈有可能在明天中午前后就有机会接触到我刚刚所说的这些地方，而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它的暴风圈也会来到我们100公里的海上警戒范围，所以两个重要的时间点再次提供给您，今天晚上的时候暴风圈就会影响到100公里的海上警戒范围之外，明天中午前后暴风圈就有可能会接触到我们北北基的陆地了，而周四的时候会是台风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间点，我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的就是因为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从昨天开始就有明显的感觉到有间歇性的风雨开始甩进北部地区，但是呢这都还只是外围的环流水气，等到周四周五清晨这段时间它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它比较强的螺旋云带只要甩进北部地区或者山区的话都会带来比较明显的一个强降雨，因此呢在周四一直到周五清晨这段时间可能雨势相对来说会是最大的，而接下来我们还要看看因为目前它的导引气流并不是很明显，所以说呢卡努台风它在往我们北部海面移动的过程当中其实速度是偏很慢的，时速大概只有9公里左右而已，而且在北转的这个时间点速度还会更慢，有一点点可能会在这边打转的一个迹象，所以说可能要到周五过后才会有往北转的一个趋势。那么目前我们从各国路径来看，当然也有可能会往日本或韩国的方向前进，也有可能就直接往北，但是呢不会登陆日本，像是欧洲就认为它会往北边的海面来前进，所以说可以看得出来各国的路径上都还有一些分歧，但是呢大部分都已经确认可能会是在我们北部海面北转，只是它在我们这个时候北转的时间点也就是暴风圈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了，它的速度很慢，影响的时间可能还会拖得更长。而另外降雨的部分来看到今天呢受到外围云系的影响，北部地区的风雨会比昨天更加明显，这种间歇性的降雨有时候来得非常快，而且雨势很大，雨伞雨具一定要带在身上，中南部地区也会受到一些水汽影响，所以因此也会有一些局部性降雨出现，反倒是在东半部特别是宜兰花莲台东今天有可能出现36度的高温，还有花莲台东也有机会出现焚风，主要呢就是因为被风侧的一个关系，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的白天这段时间我们可以发现特别是在北部地区山区基隆北海岸的部分雨势变得更明显了，不排除可能会有出现大雨或者是豪雨的情形，尤其我刚刚不断的提醒周四会是台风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也是北部地区风雨最大的时候，千万不要前往山区，否则可能会造成一些危险。而未来一周的天气状况呢，也带你来看到虽然受到台风影响北部地区在这几天天气非常不稳定，可是当台风在周末逐渐远离之后，我们反倒要注意的反而是在我们看到的南部地区，下面这个是欧洲他们认为的一个预报，我们可以发现呢在周末开始南部地区的雨势变得比较明显，就是因为台风它北上之后把西南风带起来增强了，所以说水汽带进南部地区当然就会有一些降雨出现，尤其上面我们气象局的可以看到在南部地区下雨的时间很长，有可能未来七天都会是一个有雨的状态，因此呢不只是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留意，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反而是在台风逐渐远离之后这个雨势才会开始渐渐起来，所以说未来一周的状况呢基本上南部地区天气也不稳定，北部地区在台风远离之后呢会转为北部东半部午后雷阵雨为主的天气状况，同一时间还有风浪的问题要来看，目前呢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有出现3到4米的一个浪高，而且有些地方也出现了这个黄色的长浪警戒，还是提醒今天不要前往海边活动，而且呢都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
再加上呢适逢大潮的关系，像是高雄还有东港、小琉球、后壁湖等等这些比较低洼处，今天也要小心会有海水倒灌的一个危险。而在今天稍早的时候，高雄旗津确实也已经出现了类似的情形，所以说提醒大家，南部地区虽然说风雨感受并不大，有些地方甚至还出现阳光，但是就要留意的是，受到年度大潮跟台风搅局，这一次的一个海水倒灌可能会比以往更加严重一点。那么另外呢，还要来看到未来的一个天气状况，我们从地面图带您关心，等到周五周六随着台风逐渐北上之后，刚刚提到了我们反而要留意的是西南风接下来的影响，还有呢在太平洋高压可能就会来到我们比较南边的位置，所以说未来的天气状况呢还是会有一些不确定性，所以说最后天气懒人包再帮大家做个统整，在台风路径停留在往我们西北方向前进北转的这段时间，它停留的时间比较长一点点，所以天气变化比较多，北部地区雨势比较大，尤其是周四到周五清晨风雨最大的时候，但是台风周末慢慢远离的时候，反而是南部的风雨可能会变得比较多了一点点，就是受到西南部的这个西南风的一个影响。那么沿海地区刚刚提到了风跟浪今天开始会逐渐的变强，所以说呢海边不要去，山区也尽量不要前往，特别是在北部山区。以上是这节气象，再把时间交换给慧云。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